大家好，我现在带大家来了解一下这个空调的室外机。这是一个最高牌的空调，这个地方有它的品牌。这个是壁挂式定频的空调，和我们之前讲的这个室内机是一套的。我们先认识一下它的这个外观。这个空调这个部分是它的出风口，在夏季开制冷的时候这个地方吹出来的风会非常非常的热，它为什么会出热风呢？因为它这个是出风口嘛，背后会有一个散热器，一会儿我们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散热器它把压缩机运转时候产生的高温高压的气体散热出去。通过这个风扇只是一个辅助散热的，主要是靠散热器散热。在制冷的时候它这个地方吹的全部是凉风，非常凉的凉风。室内吹的是热风。我们先认识一下它的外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它空调的背后，这个就是它的散热器，和室内机的蒸发器有一点类似，只是比它要大一些，也是持片的嘛。这个散热器和室内机的蒸发器是一样的，不能够太脏。正常情况下它是应该很干净才可以正常的运作。假如它太脏的话，会影响它的这个散热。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空调的这个右侧面，要是从空调的正面看，属于右侧面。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地方就是它的一个名牌，我们稍微详细一点的和大家讲一下。靠近一点。这个最上面的是它的这个一个型号32W 没有 G 是 KFR32GW 是它的整机型号，我们这个是室外机的一个型号。通过看这个室外机的型号再看室内机的型号，你就知道是不是一套的了，是不是对应的了。它的这个电压频率之前我们也讲过了，就不再讲了的嘛。这个室外机的一个输入电流，这个室外机输入电流是单独室外机的一个电流，这大家要区分清楚的嘛，不是一个整机的电流。不过这个空调室外机它是一个主机。室内机其实是个辅机，它是个主要的。基本上室外机的电流是比较大的，要大过室内机的嘛。这个室外机的输入电流有两个选项，一个制冷，一个制热，就是制冷状态下的一个电流，制热状态下的一个电流。它们的这个参数都是差不多的，制热是要略微大一点的。还有一个室外机的输入功率，一个制冷制热，制冷状态下的功率和一个制热状态下的功率。因为功率越大，电流越大。你们也可以看到，制热状态下它的功率是995瓦，是要大的。同样，它电流也会大。还有它一个是室外机用的什么样的制冷剂R22，那么我们之前也说过，这个室内机名牌上也会有标注。还有室外机，它的这个室外侧热交换器最大的工作压力是2.45兆帕，这个是室外机的重量。我们打开一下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它的一个接线杆，从这个地方连接这个通往室内机的一个电源连接线。
在这个室外机的接线盖上啊，室内机的接线盖上也会有一个电路图，这是一个准确的说，应该是一个接线图，就是室外机的一个线路啊，和各个元器件之间是怎么连接上的，对吗？一会儿我们打开室外机外壳之后，会着重和大家讲一下这个线到底怎么接。现在这个接线盖这个地方已经打开了，让大家看一下啊，有点暗啊，我给大家照一下。现在大家应该看得比较清楚。和室内机一样，在这个室外机啊也有一个接线座，这个接线座，它总共是接的是4颗线，分别是那个压缩机的线和这个共用线，或者叫公共端。它一般这个严谨的接线方法是共用端都接的是零线，然后还有一个四通阀的线和风扇的线。这个是一个那个线卡子。在安装的时候啊，或者维修之后啊，这个线卡子是用来固定电线的，夹住电线，这个最好也要把它接上，防止啊那个电线被这个外壳磨破造成漏电。你看这个地方就是一个绝缘的海绵，这一点也是要注意的嘛。我们现在把这个空调啊外壳打开，让大家认识一下这个空调的内部构造。我们首先打开是这个空调的顶部的一个壳，顶部的外壳。现在很多空调都是这么设计的，格力空调大多数也是这么设计的。打开顶上的壳比较容易的嘛。我们维修的时候，第一步就是打开顶上的这个壳。这顶上的壳一般是3、4个螺丝，就在它两侧，有的在它的顶部这个。前方和后方也会有螺丝，大多数就在两侧有螺丝。这个外壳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它的这个边缘啊，会有海绵的一个黑色的海绵。这个海绵是用来减震的。假如这个空调呢发生这个运转时候有噪音，对吧？这个海绵是没有的，或者比较薄，我们可以考虑在这个外壳的边缘一圈啊，我们自己购买海绵贴一下，也是能够减少噪音的。维修的时候这个噪音啊也是挺头疼的，可以贴一点海绵，这个方法啊比较有效，也比较省事的嘛。我们现在再打开它的这个正面的这壳，我们调整一下角度，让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正面。正面的壳啊，它的这个螺丝啊，在它的底部会有螺丝，这个底角旁边会有螺丝，对吗？然后在它的这个风扇的位置啊，上方也会有2个螺丝。然后在它的这个左侧啊，左侧下方也会有一个螺丝。现在这个正面外壳的螺丝啊，我们已经全部拆卸了。现在我们开始拆卸它的外壳。拆卸外壳啊，
从这个左侧开始向右侧旋转，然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卡子，一下就可以拿下来，稍微保护一下，可以把这外壳取下来。我们现在已经把这个外壳打开了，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个风扇，这个风扇的风是往外吹的，有极个别的空调这个风扇风是往里吸的，国外的有的空调风是往里吸的，我们这个现在大多数空调风都是往外吹。这个风扇到底是这么转的呢，还是这么转的呢？我们一般怎么看呢？就看电机，之前和大家说过对吗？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电机的箭头，对吧？电机上有一个风向的这个风扇转向的一个箭头，是往左侧旋转的。这个风扇运转起来就是这样的，就是这样一个旋转，对吗？在它的这个风扇的右侧是一个压缩机。我们说的就是这个，我们靠近让大家看一下，这就是这个空调的一个压缩机，它是那个黑色的，对吗？黑色的一个压缩机。压缩机的左侧是一个储液罐，它是低压。这个上面这个地方是通过那个焊接的，对吗？气焊焊接的，是一个低压管，这是压缩机的主体。在压缩机的顶端有压缩机的接线柱和过热保护器，回头我们会拆下来让大家检查一下，让大家那个认识一下。这个粗管上我们可以看到有这个黑色的，这个是胶泥，这个是软的，这个是一个橡胶，这个作用是防止它那个压缩机在运转的时候会产生这个震动，是减震用的。这个很多空调都会有这个。在压缩机的底部呢，是有它的有3个这个底角，这个底角呢呈三角形排列，每个压缩机都是这个形状，呈三角排列。这个底角的底部呢是一个那个橡胶的一个减震用的一个垫子，让大家看一下我说的就是这个，就这个减震垫子，它上面还会有击螺丝的嘛。在这个空调的顶端这个是之前和大家说过，这是一个压缩机的启动电容，这是一个黑色的方块的，这个是一个风扇的启动电容，一会儿我们还要和大家说一下这个室外机是怎么接线的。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参考接线杆上的电路图，在没有电路图的情况下，我们也可以根据它的这个原理，我们来考虑怎么接线的嘛。即使没有这个接线杆，没有电路图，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接上，懂吗？我们再往这边看这个就是我们平时说的这个四通阀，这是电磁阀，它们这2个全称叫电磁四通换向阀。这个地方就是接线座，这个接线座的嘛。接线座的下方是接4根线来自室内机，上方都是分别接那个压缩机共用零线、风扇线和四通阀的线。我们现在再开始拆开这个右侧的这个盖儿，右侧的这个那个外壳。我们先从这个地方开始拆起，从这个接线口这个地方。
这个地方的螺丝和空调外壳上的螺丝是不一样的。再从底部开始拆卸。一般情况下的维修啊，是不需要拆开这个右侧的这个外壳的，有些情况下就需要的嘛。所以这个是根据情况的，根据你要维修的是哪个部件的。我们现在已经把它打开了。我们近距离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是压缩机的一个名牌。这个名牌的右侧是压缩机的一个条形码，这个条形码也是唯一的。这个空调的压缩机啊，都是来自这个压缩机厂制造，和空调的生产车间啊是分开的，所以它有自己特定的一个条形码。这个条形码和空调上的条形码不是一个概念的嘛，不是一个概念的嘛。这个压缩机上啊，有它的首先品牌，一般都是在这个名牌的上方。这个是三洋牌的一个压缩机，这个上面是它的一个型号，上面它是它的一个型号，还有它的这个生产的一个厂名，工厂的名称，是不是看得不太清楚？这个有一些压缩机啊，会在它的名牌上详细标注它的这个功率、电流，所用的制冷剂是用什么样的制冷剂？不同的压缩机它用的制冷剂也不一样。有的是没有标注的，没有标注啊，它的这个通过它的型号，在网上或者查阅厂家的资料都可以查阅到。有些是可以，有些它的这个参数标明是比较详细的，没有我们只有查询了。等我单独看它的型号，我们是看不出任何详细的信息的，不能够辨别出来它用什么样的制冷剂，功率是多少。但是，一般凭经验可以通过它的外观大小知道它的匹数，这个需要一定的经验，对吗？一般的话是很简单，就是它的外观体积越大，是匹数越大的压缩机。我们现在啊，再了解一下这个节止阀，在空调的这个右侧啊，我们可以看到有两个节止阀，一个大的，一个右侧啊，我们可以看到有两个节止阀，一个大的，一个小的。这个节止阀呢，是连接通往室内的一个连接管，通往室内机的一个连接管，有两根连接管，一根粗的，一根细的，对吗？通过那个锁扣连接。我们现在打开它的这个阀帽，它的阀帽是一大一小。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的阀芯，它有两个阀芯，这个是用六角扳手啊来打开的。我们现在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六角扳手。六角扳手它是有6个面的，对吗？很简单。一般打开的时候啊，是逆时针打开，顺时针关闭。它关的是都什么情况下算完全关闭呢？就是基本上你这手啊已经开始拧不动了，它已经关闭到头了。
打开呢就是完全打开，基本上这个发芯已经完全打开到发口了。因为它在这个发口这个地方会有一个这怎么说呢？你是不会把它拧出来的，它有一个铁圈挡住了。这个发芯呢，一般情况下呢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呢？会出现漏佛，时间长了，这个发芯这个地方会漏佛。这个地方会漏佛呢，一般情况下我们可以把这个发帽拧得稍微紧一些，拧得紧一些，再用肥皂水擦一下是不是有气泡漏出。假如的话还不起作用的话，我们就需要整个更换这个发芯了，对吗？这个阀每个阀在它的两侧都是有十字螺丝固定的。另外一端是焊接在铜管，分别是高压管和低压管。这两个怎么区分它是高压管还是低压管呢？就两个阀，对吧？它这两个管应该在不同的情况下，它有不同的这个称呼。在制冷的状态下，这个细管呢它是高压管，粗管是低压管。在制热的时候就恰恰相反，制热的时候这个是高压管，这个是低压管，这是不一样的。制冷的时候呢，这个空调在制冷比如说10分钟以后吧，这个粗管，我们说的就是这个管，这大的介质阀，这个也叫3通介质阀，这叫2通介质阀，这是3通，这是2通。那么制冷的状态下，这个粗管是非常凉的，然后细管是微微的有点凉。我们这个说的也是壁挂式空调，立柜式空调有个别立柜式空调，后期我们还会和大家讲这个立柜式空调。立柜式空调会遇到制冷的状态下，这个粗管是很凉的，但是细管有一点点热，这个不是一个故障，这也是正常现象。因为它的这个节流毛细管在室内机蒸发器上，我指的是个别的立柜式空调。壁挂式空调正常情况下制冷的时候都是粗管很凉，然后细管微微的有一点凉。它制热的状态下，在开启制热的时候它又不一样了。制热的时候这个粗管非常的热，烫手，然后细管呢是微微的有一点热，也是不一样的。在这个3通介质阀的这一面是一个我们平时用来检测制冷压力、抽真空、冲佛的一个加液口，有的人也叫冲佛口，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我们一般是用来连接一根胶管，用来冲佛、抽真空、检测它的压力。我们现在把这个压力管拿过来让大家看一下。这是一套的工具，分别有压力表，然后开启阀和2根这个胶管，一根红色的，一根黑色的，颜色无所谓。它这个管子一根是接在这个空调上，一根接在我们冲佛的加液佛罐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红色的这根管就是连接3通介质阀上的，它在中间会有个顶针。这个管的内部这一圈还会有一个垫子，这个垫子是密封用的佛垫子，有的是非常软的橡胶，有的是比较硬的一点塑料。一般的话硬的一点塑料比较耐用，橡胶的会随着时间用长了会磨损的比较快。在这个加佛口里面也会有个顶针，这个顶针是可以拆卸的，可以用一个专用的工具或者镊子之类的东西逆时针把它旋转开来。这个加液口有个顶针，我们现在还没有那么合适的工具，回头我会让大家
现在还没有那么合适的工具，回头啊，我会让大家，以后会让大家看一下怎么把这个拧开来。我们现在啊，把这个拧上，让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冲佛管啊，已经接上这个加热口了。接的时候也要拧紧，不管是你检测压力，还是冲佛，还是抽真空的时候，都需要把这个拧紧，不要有松动的嘛。松动有时候会给，比如说测压力啊，会给你造成一个误判。这两根佛管啊，一根已经接上了，另外一根黑色的一端啊，是要接在这个佛冠上的。我们现在看到另外一根黑色的管啊，一端是接在这个我们的制冷剂的钢瓶上，就是我们俗称的佛冠，对吗？可能每个地方的叫法不一样，对吗？然后这个黑色的管啊，另外一端接在这个压力表的表阀上。我这个压力表啊，是上面有一个挂钩，是可以在室外维修作业的时候可以悬挂起来，非常的方便。可以看到压力表啊，它有几个那个刻度，对吗？我这个压力表是看最外面红色的一圈，现在的压力也是0。我们加入制冷剂的时候，在夏季一般就是5个多一点，就是我现在大拇指指的这个位置5个多一点点就可以了，就是正常的一个压力，对吗？这个地方已经有个旋钮啊，塑料的旋钮已经那个损坏了，可以用其他的工具啊，逆时针就可以把这个阀打开，就可以冲入制冷剂了。在我们冲入制冷剂的时候啊，其实我们首先是要把这个黑色的这个佛管啊，连接制冷剂钢瓶，然后这个地方拧紧了，完全拧紧了，然后打开这个制冷剂钢瓶。然后打开制冷剂的表阀，然后啊，在这个红色的管连接之前，我们需要把这个管道里的空气给放掉。通过钢瓶里的这个制冷剂啊，把这管道里的空气全部放掉。我们这个表阀是要打开的。表阀打开，完全放掉，在一边那个排放制冷剂的时候啊，一边把这个佛管拧上这个3通节止阀的加液口。这样啊，我们冲佛的时候啊，这个管道里的这个空气就不会进入空调系统了。这一点是大家是要注意的，对吗？不能够有空气进去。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节止阀的这个在空调里内部的一个连接状态。这是个我现在手指的这个是3通节止阀，它连接的是一根粗管，在这个地方是它的一个接头。我们节止阀买来就这个形状的，带这一段管，然后这一段是阀体。这个地方是个接头，我们更换的时候一般从这个地方焊开，在焊开之前，一定要把这个室外机的制冷剂全部放掉。放掉的时候就打开分别打开这2个阀芯，逆时针旋转，把这个阀芯完全打开，然后把制冷剂啊从这2个口里分别放出来。也打开的时候慢慢的打开，刚开始打开一点点。这个节止阀，这2个节止阀打开一点点，
不要打开让它放得太快，因为这个空调制冷系统里啊会有冷冻油，打得太快的话，打开让它排放的太快，会把冷冻油大量的带出来之后会影响它的这个润滑效果。冷冻油是用来给压缩机内部机器降温和润滑用的，放的时候慢慢的放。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这个二通节制阀，就是我们下面看到的这个小节制阀，它连接的也是一根细的铜管，连接到这里，这个地方有一个黑色的胶泥，我们把它撕开，让大家清楚的看一下。可以看到，这是那个二通节制阀的一个接头，在这个位置。一般怎么看？它有焊点，我们就能看出来它接头在哪里。要是更换二通节制阀的时候啊，从这个地方焊开，懂吗？然后把这个节制阀的螺丝4个螺丝全部拆卸，节制阀就可以完全脱离开来了。这个地方是一个单向阀，然后啊，这一段是八字形状的，这是毛细管，这一段是毛细管。再往下，这里面还有过滤器，这一小段这个是过滤器，然后过滤器的这一端连向这个室外散热器的底端，基本上它就是这个连接方式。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四通阀，这个四通阀阀体，它的管路是怎么连接的？我们先看到的这根铜管啊，这是四通阀的高压管。不管是在制冷的状态下还是制热的状态下，它这根管都是热的。这个地方是它的一个接头，从这个地方可以焊开。要是更换四通阀的时候，可以从这个地方焊开。大家看清楚了没有？对吧？在四通阀的最上端，单独的一根管是拐着一个弯的，这个地方是它一个接头。另外啊，在它的这个下方啊，还会有三根并排的这个铜管，你可以看到它有3根铜管。调整一下镜头。这3根是并排的，在它的下方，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我们现在从它的背后再来看啊，看这个四通阀。这3根接头呢，这3根管的接头啊，基本上都是长度是一样的，都在一起。焊的时候，我们可以一根一根的焊，先从那个左边或者右边焊完之后，焊第2根，再焊第3根，对吗？焊的时候啊，可以拿着老虎钳。这个夹住这个上方往上抬，另外一个拿个钳子啊，把这个四通阀的这个下面的这根管啊往下抬，把它拉开。左侧的这根铜管啊，它是接向哪里的呢？我们让大家看一下啊，往下走，对吧？这个接头在这，铜管往下走，我们可以看到啊。后期我再给大家拍个照片啊，这个管子一直往下走，走到哪里呢？走到这个是直接通往这个室外散热器的，在这个地方再拐个弯，通往室外散热器。通过这个大粗管啊，变成一个等于是4通阀了，4通了，还是连接整个这个散热器的，对吧？从这通过这个。一个四通管连接这个散热器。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这个中间的这个管啊，四通阀中间不还有个管吗？对不对？中间这个管啊，也是它这个往这个方向拐的。四通阀中间的这根管拐向这个空调的这个右侧，然后又拐到空调的这个前面来。把它围着压缩机绕一圈，
然后最后接到哪里？最后接到这里，接到压缩机的储烟管，接到压缩机的储烟管，可以辨别出来这一段啊，在制冷的状态下，这一段的管肯定是冰凉的，是低压。我们刚才说的是第2根管啊，第3根了，第3根管它是那个低压，是冰凉的。我们现在再看一下啊，回过头来我们再看一下，再看这个第3根管，对吧？我们现在看的是背面啊，我再重复一下，这个是四通阀的背面，也是空调的背面。第3根管接头也是同样在这儿，也是拐个弯，拐到这来，直接接哪呢？直接接在这里，很简单，直接接在这个3通接止阀的这个位置，这是它的一个接头，这就是3通接止阀，那么接在这个地方，这是我们要搞清楚的。